听到这个异响了没有？4S 处理这个问题要4个都 W。现在我教你不用换配件，搞定它。这台玛莎在停车场出地库的时候，一打满方向的时候，轮圈这个位置的时候就有这个异响。在研究的我一定要把这个问题抓出它的异响根源。首先这个问题我们第一时间得把它跟一下，看有没有松掉。这个刹车是浮动碟，这个螺丝松了也会有异响，我们也要先把它打紧，再去试一下异响还在不在。紧完轮胎螺丝还有刹车盘的螺丝，我们去试一下这个声音到底还在不在。试完车异响依然存在，这一下我们必须得把轮圈、刹车拆出来，查一下别的异响根源。拆轮胎之前要在这个悬架里面设置成千斤顶模式，这样你的气动避震才不会炸掉。我现在就把轮胎、刹车把它拆出来，检查一下里面什么问题。把轮胎拆出来。拆这个刹车的时候要非常注意，因为这个碳陶碟它是非常脆的，不能去敲到它有可能会裂掉。卡钳拆松之后拿出来，我们用一个专用工具把它挂住。刹车盘拆开之后，背后有一个防尘罩。把这块铁皮拆出来，重新固定一下。简单处理完，这一块明显就没那么响了。我们把它装起来，试一下车看异响还存不存在。异响终于解决了，记得点小心心，点关注哦。